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再度收看操盘高手，我是高宪荣。您现在所收看的是在我们这个盘中十一点半为大家 live 来做播出的操盘高手节目啊。在盘中我们都提供大家免费的一个持股 call in 的一个服务，如果投资朋友您现在手上股票有任何疑问，不知道该如何操作的，我们都欢迎大家利用我们的盘中免费 call in 专线0800-868-365 0800-868-365，我会在这里尽我所能就我所学的提供大家最专业也最及时的建议给您。那一开始我们先来看一下大盘指数的部分，大家会觉得这个行情怎么这么奇怪。上个礼拜应该讲在礼拜一的时候，这个大家还很担心大盘指数那一天盘中大跌90点，最低杀到9074，报纸打开来跟大家讲说台币在大贬，外资可能已经在撤退了。电视上，也有很多投顾老师都跟大家讲这个行情已经在转空，叫大家赶快全力放空。结果怎么才没几天的时间，指数短短几天今天又拉高上来，盘中涨47点，最高已经来到多少？9331。9331的一个指数，这个地方已经又突破了波段的新高，再创一个新高，继续的往上了。那这个行情你会发现真的是瞬息万变。当然如果说投资朋友你在我这个Facebook 粉丝专页有来按赞追踪我的一个盘后报告，我想你就不会太过于意外了。为什么呢？好，来看一下，还记得在礼拜一大盘指数那天盘中杀到9074低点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跟大家谈到其实你不用害怕。为什么呢？因为你看，如果你会去懂得这个技术分析，观察筹码面，你就会知道上个礼拜五大盘融资是单日大减了15亿下来，这代表什么？代表市场的一个散户目前都还是保持戒慎恐惧。那当市场越这个散户越是保持戒慎恐惧的时候，我跟大家提到这个行情其实它不容易持续性下跌，拉回来回测9000点差不多了。好，那也跟大家谈到那时候台币汇率是在大贬哦。好，今天报纸写说热钱又涌进了，台币又回升了。其实我们在那一天就已经提醒过大家，观察过去这两个月的台币，你会发现到它是在做什么，做一个大箱型的震荡，升到 31.16 附近就差不多了。好，然后贬到 31.8 附近就会在当中到达一个支撑了。所以我说这波台币拉回来只要守住在 31.8 附近，你不用担心，指数顶多就是一个震荡格局而已，对不对？那结果呢？结果礼拜一台币汇率我们看到最低贬到多少？贬到这个 31.81 之后，这两天又开始急速的来做一个回升，对不对？是不是就像我所说的，台币贬到 31.8 附近就会止住，那也让台北股市拉回来回测9000万点之后呢，现在又上来。那也包括在前两天大盘量缩到600亿出头，很多人都担心这个深港通到时候这个通了之后对台股造成资金的排挤效应。那我还特别叮咛大家，其实你去回想一下两年前11月沪港通之前，台北股市在10月份也是量缩到619亿，然后融资余额也是在大减，大家都很害怕沪港通的效应，台股完蛋了。结果呢？结果台北股市就从600多亿的量，接下来沪港通之后没发生什么事，一步一步的往上，等到最后上到万点的时候，量爆出1600多亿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这时候你才想买股票吗？到时候你去买，很容易又套在高点。就像我们常常所说的，量小做空会空一恨，量大做多会多套牢。所以我说，你不想要等到量大才去做多，才去套牢，你就是要懂得反市场操作。量小的时候，跟着我们一起进场买好股票；等到量大的时候，未来你就可以快乐的数钞票。所以都再三叮咛大家，前几天量缩到600亿出头，我都跟大家讲，这就是让你量小进场买股票的好时机，等到未来量大的时候就可以快乐数钞票了，对不对？所以你会看到真的很多人为什么说喜欢看宪荣老师的节目，因为你会看到宪荣老师我在分析行情，不是像其他死多头的投顾老师告诉你股市这个要上万点赶快冲赶快冲，也不是像那些死空头拼命在恐吓你股市要崩盘了。你会发现宪荣老师都是很认真的帮大家运用技术分析，从指标去抓转折，
从筹码去看人心，从价量去看未来，很认真的在帮每一个投资朋友规划未来的行情会怎么走。那当然，如果说投资朋友你针对大盘指数真的很关心，想要知道未来会怎么走的，我们都欢迎大家到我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当中按赞啊，加入之后呢，成为粉丝追踪之后呢，每天都可以利用你的 Facebook 来追踪宪荣老师对大盘最新的一个看法。那在接下来，我还是叮咛大家，那指数当今天创新高上来，我知道很多投资朋友说还是赚不到钱，为什么？关键你还是要去看懂结构，去看做好汰弱择强的动作，否则万一你这个买错弱势股在这里好大户在出货了，转弱讯号出来了，你不知道都还是很容易当指数在涨的时候你一样在赔钱。那我举几个例子，好，这是在9月29号的时候，上个月底而已，距离现在也短短还不到这个一个月的时间。那时候我有观众朋友 call in 进来问什么，问生技新药股里头啊，这个4147的中裕。那那一天我还特别叮咛大家，中裕那一天有个消息面的利多，他的爱滋新药说获得了美国 FDA 的补助，大家想说哎呀这么好，台湾的生技新药公司居然可以拿到美国 FDA 药物管理局的补助，哎，哇，那未来是不是就是啊大有希望吗？我还特别叮咛，好，有利多的时候你不要去乱买乱追，你要看懂背后的大户动作。那那一天叮咛大家要小心啊，小心如果你懂技术分析就知道利多的背后那一天又有大户在做出货的动作，那弹上来这是应该不是要叫你去追的，而是应该去找卖点的，对不对？那为什么要叮咛你？你看到指数今天高点已经来到9331了，已经比那一天的9303高点还来得高，对不对？可是它股价呢，居然就从那一天最高来到227，收盘还有223，换句话说你那时候还有至少223可以跑，好，可以卖。现在呢，当指数创新高的时候，股价居然从227块跌跌跌跌跌跌到最低202块，包括今天指数创新高，今天终于呢，目前又翻黑，又跌了两块半，目前在205块，从223、227跌到现在已经跌了20几块不见，一张可能指数创新高的时候赔个2万块。啊，十张呢，可能赔掉20万。好，那不止中裕，再来看到上个月的时候，好，也有投资朋友，观众朋友 call in 进来问车用连接器的反甲。那当然，车用电子，我说我看好，但并不代表说所有股票你都可以随便乱买。技术面你要去仔细来做观察。那那一天反甲就特别叮咛，这个虽然业这个股价来看的话呢，当时是在创新高，但 K 线形态那一天就叮咛已经形成一个空头吞噬形态，反弹到这个地方，涨到这地方也要居高思维了。那结果我们发现指数是从9001那时候，涨到现在9300，可是反甲的股价最高来到90.3块之后，居然最近股价持续跌跌跌，最低跌到67块。好，有没有发现？啊，这地方股价的部分今天还在又继续的下杀，目前又大跌4块钱，跌到68.8块，又快要往下破底了。所以这个部分你仔细看就会看懂为什么宪荣老师一直提醒你，真正在盘中看盘的重点在哪里，不是在看指数，对不对？你太在意指数，你就容易被指数给影响啊，涨，你就会觉得啊，那些多头老师讲的好像对，股市快要冲万点了，你赶快要买股票啊，跌，你又觉得啊，这个好像那些空头老师讲的对，行情要崩盘了，赶快杀，赶快放空。你太在意指数，你就是这样追高杀低，所以你赚不到钱。对不对？所以我说，真正要看盘，你要去看懂的是掌握结构的变化，好，去看懂什么叫结构。简单的说，好，你要去股市结构学，就是要教你怎么去正确分辨强势股跟弱势股，更要去能够领先掌握转强跟转弱讯号出现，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我不是现在在跟大家讲，哎呀，中裕是弱势股，因为股价今天在大跌，最近在破底。我也不是现在在跟大家讲，哎呀，反甲是弱势股，今天在大跌，它是弱势股，对不对？我们都是事先就能够去看懂。那为什么我们能够去看懂？这就是操盘机技术分析真正能够去帮助你的地方。那在这个阶段，我都会叮咛大家，想要成为操盘高手，记得最重要的，你要去看懂结构，弱势股要舍得卖，转弱的股票要赶快跑，转强股你要懂得买，强势股嘎啷屌屌，这样你才能够成为真正的赢家。那在接下来啊，还有什么股票，我们待会来谈。现在线上先来接一下，高雄有位林太太要call in进来。喂，林太太你好。嘿嘿，
高老师你好哈，哎、欸，你帮我看一下迄个6235的迄个华孚啊。6235的华孚哈，嘿嘿，好，谢谢。好，这支股票参考一下，今天的消息报纸写一个利多出来，说他大陆那边的这个工厂准备要卖掉，能赚12亿 ,12.6 亿。那 EPS 算算的，哇，能赚高块， EPS 贡献度高达9块钱。那股价上来看，当然我们还是提醒，不要看到利多就跳进去口口味，要重点观察背后大户他们做啥，在做什么。那今天来看的话，消息面有利空，不比较特别是股价居然还开一个低盘啊，这个消息面有利多，股价开个平盘马上就掉下去。不过幸好哎、欸，马上又有拉升上来的买盘进来，可能这个散户哎、欸、现在比较聪明了，有利多不敢乱买啊，这个股价就先掉下去。大户看哎、欸、好像出不掉，又拉升上来。所以目前来讲啊，这个部分华孚技术面上来看，还没有说大户已经在做一个立即性大量出货的一个动作出来。好，那不过我们也来谈一谈，那华孚哎，刚才提到报纸消息写说啊，这个卖了大陆厂房 ，EPS 贡献度9块钱，哇，可以赚9块耶。那很多人就会算啊，哎，这个 EPS 9块，本利比如果10倍，那股价不就可以炒到这个90块上去？那现在股价咧才20块，好，是这样算吗？哦，也不是哦。好，通常像这种卖地啦、卖厂房啦，或者是这个卖什么转投资公司，这种我们都把它列为所谓的非经常性的业外收入，就是干了一百年啊，卖掉就无啊，后壁无讲逐年拢安尼，好，这叫非经常性的业外收入。那这种非经常性的业外收入，当然后壁就无啊，你不能够本利比给它像正常的十倍甚至二十倍，那你说该给几倍本利比呢？好，我通常会建议大家就给它一倍，也就是卖掉九块钱，今年净值多个九块钱而已，明年就没有的情况之下，哎，股价大概涨个九块，我觉得也差不多。那再来看它的现在，如果说没有把这九块钱算起来，每股净值是8.4啊，好，那如果加九块的话，当然就17块。现在股价已经涨到20块，也不算特别便宜了。那股价我们也看到，在五月份的时候，其实大概就很多人知道了，好，股价就先从9块多涨到现在20块，哎，涨了超过9块钱，所以我觉得再上去大概空间也不大了。好，所以我会建议说，林太太的部分，这地方如果华孚最近股价再拉高上去，好，到了前波高点附近，甚至过高，那指标如果看到没有过高，已经背离一次，再来背离一次的话，大概就差不多。好，我觉得这地方往上是应该找卖点，而不是看到利多好继续去追，这一点好跟大家做一个叮咛。好，那回来继续谈，谈到这个阶段，当指数在创新高，我们知道很多人投资朋友都还没赚到钱的时候，最重要叮咛大家，指数还是先放在一边，重点要去做好掌握结构太弱则强的动作，而弱势股你要看得懂，不对了要舍得卖，转弱的股票要跑就要赶，大户在出货了，转弱讯号出来了就要赶快跑，对不对？那转强的股票你低档懂得买，强势股该单屌屌，这样才能够成为赢家。这其实也就是我这个，如果你做不到的话，我为什么都建议大家加入我们极品操盘团队行列，好，因为我们知道你需要我们帮忙，对不对？你会看到宪荣老师是在怎么样带会员朋友做股票的。那我们就是这样子不断的帮助会员朋友去掌握，哎，哪些股票低档在转强，这个开始要做布局，高档在转弱，要来做逢高来做调节。好，这个部分都我们会持续的帮助大家。那在接下来的行情，当然我们知道这个部分在接下来投资朋友就是说不晓得什么是未来的强势股啊，该怎么去做布局。那我跟大家提醒，现在机会只会留给做好准备的人。如果你不想要等到未来股市可能上万点了，可能爆出1500亿的大量，你才要去追量大做多，到时候就套牢在高档的话，现在把握大盘在短线上量缩震荡，今天指数量还是只有600多亿，我跟他讲，你不用寄望指数会这样喷出去。但是也就是这样的情况之下，要懂得量小，做好准备，先买好股票，未来量大就可以快乐数钞票了。那我们也已经在帮投资朋友做好第四季短中长期的赚钱计划的准备，记得机会只会留给做好准备的人。那长线重点当然继续锁定在2017年最有爆发力的产业，真正有竞争力的好公司，包括了电动车，包括了ADS 先进驾驶辅助系统，包括智联网智慧车联网的一个系统。那这个部分我要跟大家强调，不是股票随便乱买哦，记得
有爆发力的产业，有竞争力的好公司，一样要去检视筹码面，有大户在低档进货，观察技术面，低档转强讯号出来，这样的股票再来做出手。那反过来，如果一档股票高档涨上来，已经大户在出货了，有转弱了，虽然这个家公司基本面看起来很好，这时候也懂得要该收，要见好就收，对不对？那就像我们的明泰，我们是在16块多发现有大户在进货，有转强讯号出来，推荐给大家的。等到这个消息面公布出来 ，EPS 当时公布第二季 EPS 高达 0.72， 但是发现有大户在出货，有转弱讯号了。我们是不是建议大家全数出清，获利入袋嘛？对不对？这样才能够赚到一个波段。好，那再来还有什么股票能够复制像明泰这样的模式呢？我们再来接一下。好，中和有一个这个陈先生要 call in 进来。喂，陈先生你好。喂，你好，老师，请说。我想要问一下那个代号是。联咏啊，3034的爱思设计的联咏，对，我有赚钱，但是我要后市怎么样？好，我们来看一下哈。那联咏它当然基本面的部分应该知道，它做 LCD 驱动 IC 的部分。那最近哈，当然终于 LCD 今年面板景气好一些了啊，业绩的部分这当中稍微有开始止稳的一个迹象。那股价的部分呢，最近也这个算不错啦，从106块附近这样一路的弹，涨到120了。那涨到这个地方来看的话，当然要去注意的是，其实我说基本面有止稳，但是并没有说大幅度的回升，因为你看到它的营收表现跟去年同期比起来啊，都还是一个负数的一个状况啊。那这种公司，我通常都会建议大家要做的话啊，你就是这当中做短啊，不要做长，因为毕竟长线来看，业绩真的没有在做一个成长。那股价的部分，这个地方涨到这里哈，就要去注意一下。其实波段上来看，最近其实也是属于一个落后补涨，指数在创新高了啊。之前没有涨到，终于轮它。那这种轮涨的一个补涨的股票，通常面临到前波的高点，例如除权前的128，到时候压力通常就会比较大。所以目前来看的话，我是认为说联咏短线上啊还在走强，但是波段上来看的话，当它接近到前波的一个高点附近，那个压力就会越来越大。所以我是建议说啊，这地方大概到这里慢慢的上去，也要开始找卖点。这一点跟大家做一个叮咛。好，那时间关系我们先进一段广告，第二阶段就来。跟他谈一谈，那上一季我们带着会员朋友锁进到明泰之后，这一季有什么黑马值得大家留意？马上再回来。恢复家园时，请穿雨鞋、戴手套，先做好自我保护。过久的食物请丢弃，水要煮沸，食物要煮熟，积水一周就会生蚊子，废弃容器要尽速清除，多一分警觉，多一分自我保护。成通投顾精品操盘团队由高老师亲自带领，专业用心重诚信，提供给您最用心的解盘分析，最前瞻的产业观点。洽询专线02-2752-5868，2752-5868。晨通投顾高老师，极品操盘团队，入会专线02-2752-5868，02-2752-5868，限时来电入会，让您轻松享有最专业的操盘服务。晨通投顾三大保证：第一保证，正派经营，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逐利作手，勾结坑杀散户；第二保证，诚信为本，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第三保证，带进一定带出，精选持股，持股集中，保证带进一定带出。晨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带您领先洞悉市场，稳健获利，无往不利。晨通投顾值得托付。02-2752-5868。大家好，欢迎回到第二阶段的节目现场。好，大盘量今天仍然不大，600多亿。好，短线上指数都可能在这里继续震，但是提醒大家，如果你要成为真正股市到最后能够笑到最后的一个赢家的话，
永远要把握量小进场买股票，未来量大才能够去快乐数钞票嘛，对不对？所以为了要帮助大家未来能够掌握快乐数钞票的机会我们也只做留给做好准备的人，所以我们也在帮大家订定好第四季短中长期的赚钱计划。那长线的重点仍然提醒我们，仍然持续在看好电动车啊 ADS 自动驾驶，还有包括了这个智慧车联网汽车的商机。不过也在叮咛大家，不是说啊这个产业看好股票就随便乱买，不是啊，对不对？我们要去挑里面有竞争力的好公司，我们要去挑真正技术面有大户在进货、转强讯号出现的股票，这样的股票才值得我们来做出手。那反过来，有大户在出货、有转弱讯号的，该出还是要出。就像我们跟他谈到的明泰，我们是在16块发现有大户在进货、有转强的时候推荐给大家，对不对？那等到涨到了这个啊23块多、24块的时候呢，哎，季报利多公布了，EPS 倍增3倍，技术面却看到有大户在出货了，有转弱讯号出来了，我们就建议全数出清，获利如带，把这个啊这个接下来要资金准备下一档了，对不对？那你看到后来明泰是不是虽然最高涨到24块2，我没有涨卖在最高点，但是去餐除最后这一段的，现在反而套牢在里面。那很多会员也在问我明泰什么时候可以再买，我也跟我的会员讲过，在我的会员专属营教学什么时候可以出手，目前还不急，好，我只能够跟大家这么提。那包括像建林也是一样，140几块开始带着大家一路买进，对不对？那涨到这个10月份这个月，当指数在创新高，却发现技术面有大户在出货、转弱讯号出来的时候，10月4号建议大家先收回资金，获利如带了，好，准备来布局第四季的新黑马了。这是当时的建林，我没有卖到最高，这是也跟会员朋友抱歉，我没有办法每这个把股票卖到最高点。可是我们吃鱼就是要去头去尾，赚中间最甜美的一段，赚完整个大趋势。那等到它反转讯号出来，我们全数出清，获利如带了。对不对？那这就是我们的使命跟责任，要帮助每一个会员朋友时时刻刻来检视手中持股，有低档转强时低档做布局，有高档转弱讯号时获利来做入袋。那我们也要运用相同的模式，再来寻找什么股票低档大户正在进货、转强讯号出现。就像去年的第四季，我们锁定的是智深科，对不对？那智深科那时候我为什么买？当然除了基本面，跟大家讲过很多次，看好循迹防滑系统，看好这个直喷、这个引擎直喷、涡轮增压系统的零组件需求的倍数增加。技术面也是发现，哎，这里有大户在进货之后，股价拉高上去，回撤大户成本，这里买64块多，不就跟大户的成本差不多吗？这样的操作啊，这样的一个价位，我才会带着会员朋友出手啊。等到股价来来回回，哎，发动攻势上去，我们继续趁胜追击来做加码，到现在已经获利超过1倍的一个幅度了。当然，我不是叫你现在去追智深科，我讲过很多次，对不对？重点是要运用智深科的模式，再来找下一个黑马。那像这一档股票，我只能够让大家提示，做新能源车的新黑马的一个零组，这个啊，做电动车充电的一个零组件，去年开始量产出货之后，现在8月营收创了历史新高，下半年业绩已经启动成长。那上半年 EPS 是 0.6， 下半年我们研究团队估计，单季 EPS 就可以跳到 0.8 到1块钱，等于超过了上半年的总和。那最近股价也发现大户在这里进完货之后，又回撤到大户的成本附近，搭配的指标再度转强。如果说投资朋友您认同我们的操作理念，也想要这个地方掌握像去年的智深科，或是像之前的明泰、像之前的建林站的股票，低档在大户进货的时候来做布局，我们的黑马已经帮大家做好准备。第四季怎么去赚钱？短中长期的赚钱计划，短线重点放在第三季季报亮眼成绩的黑马股，就像复制我们去年的至今的模式，对不对？50几块就发现，第三季季报会有亮眼成绩，等到季报公布出来，跳到1.46，赚足了这一段。就像上一季的明泰，16块多就开始来做买进，等到季报公布出来，获利如带。那这样的黑马，我们最近也已经开始来做布局。如果说投资朋友认同我们的操作理念，想要把握第四季短中长期赚钱计划的投资朋友，记得机会只会留给做好准备的人。现在我们已经帮大家准备好一档一档的一个黑马，如果说投资朋友想掌握的话，记得操盘高手要趁着量小时进场来买股票，未来量大的时候就可以快乐数钞票。那如果说想要未来快乐数钞票的，都欢迎大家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来拟定好第四季短中长期赚钱计划。
错过了去年的至今，错过了上一季的明泰，新的黑马我们在锁定了，错过了上一季这个起机的投资朋友，新的黑马我们也在锁定了，错过了去年的智深科的投资朋友，新的黑马我们也在锁定了，想把握的投资朋友都欢迎大家加入我们极品操盘团队行列，掌握年底前赚钱机会，好好把握，我们明天见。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